了不？童话般的世界。哎呦，一觉醒来，整个世界是白的了。看看，昨天睡觉的时候还没下雪，昨天就是大风，哎呀，那大风，我家的瓦全都吹掉了。这一觉醒来，看看这大雪，哎呦，这个雪把门都给封上了。天哪，这天气太不正常了，20多公分有了，现在还在继续下。哎，坏了，这门打不开了呀，让雪给堵的。不成，门打不开了，让雪给堵上了走车门，走车门吧。哎，哦家伙，童话世界了，一觉醒来变了样。哎呀，看这雪多厚！哎呀，这个树全是雪了。这样的雪才容易压坏树嘞、电线嘞什么的，沉呢。你看，走在这个雪上，感觉就是非常的沉，滋滋。哦，银装素裹的，你说这都是4月13号了，哎呀，下的这场大雪呀！看这房檐的雪多厚！昨天我家这个房子上的基瓦全都推下来了，这边这个房子的基瓦也都推下来了。我们2个人一直干到黑天才给弄完。看看这电线，老粗了，赶上一个成人的胳膊粗了，让这个雪给鼓死了。星期天就好看。